大家好，这里是梦小农业。基地里面的电磁阀用了1年之后，或者是几个月之后，出现了异响。不要慌，木桥农业在这里教大家怎么去解决。那么第一个，我们首先要知道这个异响来自于哪里，对吧？是我们电磁阀的电磁头异响呢，还是阀体里面异响呢？要分成2种情况。那么如果是电磁头异响，多半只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，咱们供电压，如果是24伏 AC 的电磁头呢，我们供电压值不够啊。什么叫电压值不够呢？我们24伏 AC 的电磁阀，如果是我们国外的这些品牌的话，我们会有一个正负电压的容差，比如说25伏也可以打开，那么22伏也可以打开，但是再低呢，我们的闲铁吸不上啊，就会产生这种噪音。那么第二个问题，如果说这个噪音来自于阀体的内部，那么我教大家一个办法去解决。我们用手动开关反复的打开关闭阀门，打开关闭阀门，这个时候呢可以解决一些异响。那么还有另外一种极端的情况，就是我们这个电磁阀它是在带减压的产生了异响，那么那种异响的声音呢是非常之尖锐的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考虑是不是阀前的压力太大了，阀后调的压力值又太小了，减压比超过了我们这个阀门能够承受的极限。一般的塑料阀，我们的减压比，什么叫减压比呢？阀前6公斤，阀后呢，我们尽量的控制在2公斤以上。如果我们阀前6公斤，阀后我们调成0.5公斤了，这个阀门处在了严格的这个关和未关之间，就会非常的尖锐声音啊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合理的控制减压比啊。我们在马上即将要录制的一些关于这个电磁阀呀、阀门的专业片当中呢，我们会跟大家再详细的阐述这个减压比的概念，希望能够帮大家解决问题啊。如果解决了，欢迎大家点击红心加关注啊，然后呢在视频下方积极的反馈。这里是木桥农业。